第十九天，遇事物件，盆，浴缸，棉花棒，挂钩，剃刀，浴帘，淋浴器，水龙头，卫生纸，马桶，毛巾，鸟类，小鸡，鸽子或野鸽，鸭子，鹰或雕，红冠，唐鹅，鹅，鹰或隼，鹿，蜂鸟，火鸟，猫头鹰，鹦鹉，孔雀，鸽子或家鸽，公鸡，海鸥，麻雀，天鹅，巨嘴鸟，火鸡，秃鹰，啄木鸟，花朵，喇叭花，天堂鸟，山茶，康乃馨，菊花，黄水仙，雏菊，蒲公英，天竺葵，剑兰，木槿，方信子，绣球花，鸢尾，茉莉花，其他动物，短吻鳄，毛虫，珊瑚，螃蟹，鳄鱼，青蛙，鬣蜥，水母，蜥蜴，龙虾，魔鬼鱼，贻贝，章鱼，河豚，海马，鲨鱼，小虾，蜗牛，蛇，蜘蛛，海星，蟾蜍，乌龟，海龟，海胆，其他食物，棒棒糖，肉丸子，牛奶，蚝，花生酱，咸饼，薄饼，对虾，沙拉，山鲑鱼片，三明治。
香肠汤牛排寿司糖果穿戴的物件皮带边帽安全头盔人字拖眼镜帽子戒指鞋太阳镜羊毛手套